备啊。提莫说自己的嗓子不太好的话，我觉得他唱什么歌都很好听。我们直播间的观众朋友们，赶紧来为提莫打 call 吧。来，提莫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嗯，准备好了。哎呀，真的是本人超级漂亮的，唱歌也很好听。谢谢，来，赶紧为我们久等的观众朋友们献上你的歌曲吧。啊，好的，给大家唱一首《红颜旧》。嘉宾都是穿了华服，那你是不是也愿意尝试一下穿上我们美丽的华服呢？哎，我当然很愿意啊。好，那我们现场来有请帮提莫现场来帮他换装，换上我们美丽的华服。好的好的好的，来。哇，感觉好好看，好鲜啊。哦，这是两条裙，开襟裙。好，那我们直播间的观众朋友们也是不要忘记，我们现在是有一个抽奖环节。我们在看现场变装的同时，请大家也注意一下我的题目了啊。那我们中国第一部保护未成年的专门法律是，接下来我有三个选项 ：A. 中华人民共和国未成年人保护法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义务教育法，
中华人民共和国收养法，B 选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义务教育法， C 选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收养法。那究竟这三个答案里面哪一个是正确答案呢？请在我们的弹幕里面打出正确的答案，我们届时会有工作人员来联系您。两位小姐姐在帮提莫变装，哎，提莫穿上这个裙子有没有瞬间感觉自己一下子这个心情啊，就心境也不一样了？对，心情好了，一下把腿挡住了，腿可以任意在里面乱动了。那你平时有没有考虑过什么出席自己的一些粉丝见面会啊，或者说演唱的时候可以穿上我们的华服来带动我们的气氛呢？嗯，我很愿意，因为之前我就直播还经常穿汉服华服，对他们就说，哎呀，你这是毁了这个华服啊，他就说我穿得不够漂亮，就不够鲜。你看现在身上这一套是不是漂亮？对，我拍写真也拍过这，拍过类似的照片。那我们来穿上上衣来。嗯，好的，我之后肯定也会尝试多穿这类服装的。那我们也是呼吁一下提莫和喜欢提莫的粉丝啊，也可以一起来穿我们中华民族传统的一个华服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。这样。哎，我发现提莫这一款跟我身上是一整套的啊，都是这种对襟开，有一个扣子在这儿。其实我们华服也是有各种各样的款式，刚才我们的林夕姐姐也是介绍了非常多。哇，好细心的小姐姐。啊，这个是比较简单方便的，前面是需要一个系带就可以了。啊，我们可以把领子这里立一下，因为这是一个立领。对。好的，好的。来，我们现场来展示一下。我看吧，我看不到，转一圈看一看。我真的是第一次穿这个服装，转一圈让我不知道好不好看。看一下我们镜头前的观众朋友们，看一下是不是非常的美？哇哦，袖子也非常长。你是不是想把自己的腿、衣服、手和脚全部都给它藏里面去？这个就是应该要这样的。超仙的，超仙的，赶紧截图！我发现我们这个直播间，没准直播间已经是。就是那种动作，各种小舌头的动作出现了，也是不会的吧？对，那我们也是非常感谢提莫啊，到现场来我们带来的歌曲，那也是感谢提莫可以到我们的台下休息一下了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